都说在里程650公里以内，自驾要比飞机快，这究竟是不是流言呢？今天我们来测评一下，交换一下开车。我准备冲刺一下。这飞机和汽车500公里左右，谁更快？我们选择了一个折中的地方，北京到山西的中间，太原古县城，一个飞机，一个自驾，513公里。我们将从时间、花费、舒适度3个方面给大家测评一下，究竟是飞机值还是自驾值。咱为了粉丝，明天早上你飞机去太原古县城，我自驾，看看谁快。那肯定飞机快。现在早起4点半，我们兵分2路，看看谁先到。激动人心的一天。直接出发，打车前往机场，现在等司机师傅过来接我。你好，风神，导航到太原古县城。OK。显示需要5个半小时，但是根本就不会有旅车。你好，风神，打开最研摸。来了。不知道他们现在开到哪儿了？还有300公里出头啊！服务区买点零食，上个厕所。行，他上飞机了，咱抓紧了。买口零食。我这自选的便利店，一路顺风。这怎么一出来天亮了？我们现在交换一下开车。哥，上飞机了。我感觉这个自驾呀，比这个飞机要舒服。这坐着多宽敞啊，又软和，关键是坐久了不会塌，回弹还棒。这不比这飞机头等舱舒服吧？咱这车综合续航里程10足，这自驾多经济实惠。飞机上没有早餐，只给了一瓶水，还没吃到面，好饿。我现在已经在他们头顶上了，只需要飞1个小时就能到太原。开始下降了啊，800多的时速，比汽车快太多了。落地了，落地了。太原雨阳，开车还是挺舒服的，这一路是挺舒服的。我收个账户。501，谢谢啊。师傅，咱们过去大概要多久28分钟。？28分钟。好嘞。9点20，辛苦了啊！咱们现在赶紧去古城里边。最后一段路啊，我准备冲刺一下了。前面那个最高楼中心点就是集合地。我看前面楼底下好像没人。到鼓楼了，没看见他们人。我宣布同一时间出发，650公里以内，飞机更快。看你在这叭叭半天了。行，你好，你好，回去算一下，回去算一下。回去早上没吃饭了，对不对？飞机没饭。人家刚煮的，这300油费，高速过路费207。OK， 吃的我们加个50，557，4个人，人均多少？139.25。我是早上打车63块5，到这儿打车是38块6，然后飞机票300整，一人400多。一个人。给大家总结一下啊，500公里左右，飞机和汽车出行，汽车快，且人均成本低。飞机经济舱你可能比不了这个经济实惠的汽车舒服。啊，我们这还有云柔大沙发，节奏自己掌控。如果节假日的话，我们要高速费；节假日的话，你飞机票翻倍。对。